Hello 啊，你们好，我是小杰。排位拉力赛终于是回归了，只不过呢，这个排位拉力赛的话，全程的一个录像是没有的啊，因为它是镜像的，所以呢，我就跑了一个正向的，给你们搞成镜像的一个地图，给大家欣赏一下这个五分钟的一个跑图视频吧。前面的话跑的还算可以，一到后面的话就有点乱了，哎呀，毕竟有点不懂。哎呦，没电了就有点尴尬，想要把这个视频给跑好一点啊，起码得录好多回好多回，可能录到那内存都没有，还录不到一个好的，那只能说没得办法，就是将就着看吧。毕竟放那个录像的话 bug 也比较多，看着也不舒服，对不对？像我后面那些失误呢，也不要太在意，每一个撞墙每一个飞的不到位呢，都是因为我在找复位点，找到复位点呢，能够在这张地图跑得更快。虽然很久没有玩这张地图，可是呢，有一些地方的 bug 呢，还是记得挺清楚的。在中途呢，我就试了很多次，试不成功，我也是没办法了呀。玩这个排位拉力赛用指挥官，我觉得是一个非常不错的选择。瞬间我又觉得我又行了啊！大家可以慢慢的欣赏吧，我就不多逼逼了啊，拜拜。